何龙通，何龙通，我看到那个一个人呢站在高处的柱子上，那个人就像我站在高处的柱子上指挥着那些空中的飞行物指挥着空中的飞行物空中冷冷引起咳嗽喉咙痛未来要做这个事我在空中指挥要做空中指挥现在是大声的指挥现在大声指挥，未来是我要指挥好，好，好，我知道了，